第242章，公关部，美容院。回到综合部，杨杰已经回办公室去休息了。韩谦蹑手蹑脚地走进杨澜的办公室，告诉他杨家已经没事了。杨澜趴在桌子上嗯了一声，韩谦乖乖地退出了办公室，然后指着桌上的零食对同事们挥手，小声道：过来拿呀，我也吃不完，小杨家难得出血一次。大家伙和韩谦早就不客气了，也不见外。韩谦拿过中华烟，想了想，还是打开了烟，一盒一盒的分给办公会抽烟的男同事，笑道：杨姐的一番心意，你们可别拒绝，吧嗒吧嗒，味道不错的，然后我翘个班，哥哥姐姐们当作没看见可好？众人笑着点头，走过刘九龙的时候，韩谦把剩下三盒烟都给了他，轻声笑道：我以后要和刘父学习学习怎么做男人，这是学费。刘九龙没和韩谦胡闹，轻声道：小杨家没事吧？没事，买俩汉堡回去了，这会应该被烟总骂呢。李九龙叹了口气，没有再开口。韩谦离开综合部后直奔公关部，现在他可不敢去推开高旅行的门，那事儿就这么有意思吗？咱也没体验过啊。公关部的硕硕没在，算是家伙幸运。韩谦刚走进综合部，冷眼御姐万芳调笑道：哎呦，韩少这脑袋又被谁给开了？说话间已经站起身，让出了位置。韩谦走上前，坐在万芳的位置，一旁的轩轩捂着嘴笑道：万万，你说你逗他干嘛？然后你还得让位置，又菜又爱玩是不是？万芳耸耸肩。这时候韩谦拿出诺基亚古董对准万芳，认真道：万万别动，这双美腿我得拍下来。万芳看着韩谦手里的古董，微微一愣，随后摆出了一个妩媚的姿势，魅惑道：来嘛。韩谦收起手机，撇嘴道：今天出门算卦不适合抓妖精，饶你一次。万万哈哈大笑，从上次之后，他发现韩谦其实没那么不好接触，挺接地气儿的性格。韩谦看着桌子上化妆品，轻声再道：我最近感觉这脸就好像带着一层胶水似的，难受的不得了，你们有没有办法？这可算是问到了专家。万芳转身在轩轩的桌上拿过一瓶胶水，对着韩谦笑道：以毒攻毒，滚蛋。这时候一个小伙子把一瓶水递给韩谦，上面全部都是英文，对着韩谦笑道：韩少，你试试这个，往手里面撒一点，拍在脸上就好了，保湿的，或许能舒服一点。你可能不会用，让万万姐帮你吧。韩谦拿着手里的爽肤水，转过头看了一眼万芳，小声道：那他不得拿我炼铁砂掌啊。这句话让万芳不开心了，上前夺过韩谦手里的爽肤水，站在韩谦的身后，用手掰着韩谦的脑袋靠在他的肚子上，然后撒了一点水，轻轻柔柔地拍在韩谦的脸上，冰冰凉凉的，很舒服。韩谦闭着眼轻声再道：你们谁去帮忙叫一下高副总过来，就说我不想再看真人电影了，不太好意思，我在这里等他。万芳的手稍稍加重了力道，埋怨道：哪有你这么说的，雅雅姐不在高副总那边，你看我不说你都知道是谁。闭嘴。万芳抱走了，韩谦乖乖闭嘴。没过多久，高旅行来了，然后这家伙也学着韩谦的样子，让轩轩给他也擦点水。这俩家伙把公关部当作美容养颜的地方了，主要公关部对化妆品太有研究了。韩谦的脸上多了一个面膜，仰着头靠在万芳的身上，轻声道：刘董怎么突然过来了？你别告诉我你玩脱了。高旅行这会正在享受轩轩的刮脸服务，轻声道：一时兴起而已。韩谦，我告诉你，我对我这个妹夫是当作亲妹夫，不管他把我当什么，你别闹得太大。韩谦撇了撇嘴，鄙夷道：你脑子有问题？我脑子没有，我现在头疼得要死，我每天都在死与活之间挣扎徘徊，我嫌弃敌人不够多吗？先研究研究哪一些吧，不然这个家伙不着急啊，早点结束早点省心了，我没太多的时间去对付他了。对了，姓林的和你一起玩呢？不想和他玩了，太傻了，现在还以为花钱能让关大狗心动呢。我挺好奇的，这家伙是怎么想和你做敌人的？谁给他的勇气？算命能活九十？噗。万芳没忍住笑出了声音，虽然听不懂他们在聊什么，
但是这一句算命能活九十让他没忍住，高旅行转过头看向韩谦，轻声笑道：用脑袋的绷带换来一个天字号的秘书。提起蔡青湖，韩谦微微有些头疼，皱眉无力道：程锦，这老家伙故意玩我呢，他看我清闲了可能难受，房地产那块地的生意你有兴趣而没？求之不得。现在韩谦是想尽办法和高旅行搞好关系，得让这个家伙尝到甜头，让他认为和韩谦的盟友关系是结实的，再不济也让他认为韩谦是信任他的。结果到底是谁能吃掉谁，那就得看他们的个人能力了。然后韩谦在公关部睡着了，醒来的时候已经是下午了，抬起头的时候身后传来一道放松的呼吸声。韩谦看着坐着吹着腿的姑娘疑惑道：你就这么一直站着？万芳瞪着韩谦怒道：我以为你睡一会就行了，谁知道你能睡这么久，就算是上次我的鲁莽给你道歉了。韩谦嘿嘿一笑，站起身伸了一个懒腰，慵懒道：以后遇到麻烦可以找我求助一次，主要不提钱，任何麻烦都可以来找我，只有一次，珍惜好了。万芳耸耸肩撇嘴道：您贵人多忘事，妹妹可不敢惦记。臭不要脸，我才25，我刚才看你的资料了，你29了，占我便宜。叫万万姐。拜拜，哥哥要下班了，明个见。韩谦还真得走了，晚上还要去钱陵那边报道，主要是要去买菜，钱陵和钱碗都不是买菜的那块料。哎，晚上又要被钱陵教育了。下楼对着保安队长打了一声招呼：拜拜，哥们下班了。一楼众人那叫一个羡慕啊，人家这班上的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，想走就走，羡慕。本章结束，如果喜欢春风书院的作品，请给我个关注、点赞、收藏吧，您的支持就是我的动力。